今天咱们来一个猪脑，大肠包猪脑。我的妈呀，没想到里边这么烫。姐妹们，这个烫影响了我的发挥呀，忘了晾一晾再吃了。瞬间清醒了。来个大羊头，这个羊头真的是挺大的，超解压。羊舌头，羊眼，哎呦呦，
呀，哇，这个脊骨，来个猪五卷，咚咚，先来个猪耳朵。猪耳朵，长包猪脑。